小孩夜里咳嗽厉害有什么小妙招？盛亚玲，小儿科主任医师。孩子夜间咳嗽呢，原因也是挺多的。最常见的有3大类的原因吧，一类就是感染引起的，第2类呢就是过敏的因素，第3就是支气管异物。在感染这一类呢，通常最常见的就是感冒。感冒呢，就是说，当然了，到医院它会鉴别你是病毒性的、细菌性的和支原体性的这几种咳嗽呢，它的治疗方法都是不一样的。另外呢，就是过敏性咳嗽。过敏性咳嗽呢，它是需要用这个抗组织胺的这种药，比如氯雷他汀、西替利嗪这一类的抗组织胺，但是也可以用糖皮激素类的这一类的药物做雾化治疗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支气管异物，因为小朋友在玩玩具的时候，小的这种玩具被呛到气管里呢，有时候家长不一定被发现。这种孩子呢，就是频繁咳嗽，反复找不到原因，最后做支气管镜才能查出来。但是呢，如果孩子就是说现在夜里就在咳嗽，然后家长也还没有带到医院，该怎么处理呢？我们这时候呢，可以帮助孩子先翻个身，改变一下体位，然后拍拍背。有的孩子呢，就是喉咙这儿有个痰，咳出来了也就过去了。还有的孩子呢，是因为比如像冬天家里特别干燥，孩子的咽部特别的干，喝点水也能缓解。但是就是说不同的原因，它缓解的方法是不一样的。总之夜里咳嗽的很厉害，还是要带医院去检查一下什么原因。专家提示：1. 可以帮助孩子翻个身，改变体位，拍拍背。2. 孩子的咽部特别的干，喝水也能缓解。3. 夜里咳嗽的很厉害，要去医院检查原因。